什么呀！大卫对你做了什么？你和他有什么交易？你是不是受伤了？他是不是欺负你了？任浩明，你够了！我是来还你情的。你不要以为我这么做是为了要求和。我不需要你还我什么情。 我知道，是我对不起你，可是事已至此，我只能尽我最大的努力去帮你。阮经天，你要是真想帮我，就回到人公馆。 方哥，您这是怎么了？凭什么任浩明想得到什么就能得到什么？而我想要什么都得不到。方哥，咱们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总还会有其他的机会的。去给我查任浩明，去查查他那边有什么动静。是。还有什么话说？方哥，九爷已经很久没回家了，况且帮会里的兄弟也好久没人见到他了。您说。 九爷会不会出什么事儿啊？以九爷的本事，会有什么事？用你们操心吗？可是，帮中不能一事无主啊！我是九爷的义子，九爷不在帮里的事务理所应当由我处理。以后你们有什么事，都向我汇报。可是九爷说过，您不能理会帮中的事务。 你是傻吗？义父跟儿子说的气话，你听不懂吗？下去吧。 最重要的刘素耳环落在这儿了，还得回来拿，又要面对任浩明那张臭脸。
刘素儿魂到底放哪里了？你是在找这个吗？还给我！你还给我！你忘了答应过我什么吗？留在房间里，不允许出去。你不是说好替你爹赎罪吗？这些你都忘了？那你就把我当做是个言而无信的小人好了。不是我当你是，而是你本来就是。 任浩明，我知道你有很多方法不让我走，但你要阻拦我，我会恨你一辈子的。你恨我？哼，真好笑！你有什么资格恨我？你别忘了，害死小小的凶手是……对，没错，是我爹。你还要跟杀人凶手的女儿藕断丝连吗？你干嘛？ 任浩明，放手！你擅自毁约，必须付出代价。别想一走了之。任浩明，你除了会折磨我，你还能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给我刮胡子！凭什么我刮？你自己没有手吗？你没资格跟我讨价还价。 是你把契约书给撕了的，现在只让你刮胡子，便宜你了，刮。手法挺熟练的嘛，我都不相信你之前没给别人刮过。你怎么想是你的事情，我没有办法控制你的思想。 现在剃刀在你手上，你只要轻轻一刮，就不用再为所有的事情烦心了，咱们一切的恩怨也就了结了。你以为你那么值得我去犯罪吗？犯罪不能换取任何美好的事物。人固有一死，从相遇到等待分离，有什么意思？确实像你说的那样，我们都会有离去的那一天。 姐，姐，姐，来睡觉了。 姐，该睡觉了啊。
睡觉。姐，快睡吧。阿峰，你回来了，你回来了，阿峰。姐，快睡吧。该睡觉了，该睡觉了，睡觉，睡觉。不行，我要等阿峰回来，我要等阿峰回来。姐，你先睡啊，你先睡吧，他会回来的。想不到你彻彻底底从人工馆搬出来了，难得你舍得。你就别取笑我了，舍不得又能怎么样呢？对啊，舍不得又能怎样？啊，你看我现在这么惨，能不能拉你住我家，陪我个几天啊？随便你啊。不过丑话说在前头，伙食你要负责。哦，好，天大地大，孕妇最大。看你这个时候还可以打趣我，说明你应该没事了。会长，你说阮青田昨天晚上就那么走了，会去哪儿呢？这个。我也不知道，应该会回家吧。会长，要不我们去商会吧？不，你去吧，我出去走走。好。宋公子，是你啊，任会长。这里有人坐吗？请坐吧。这段日子，宋公子真的变了很多。你是想说我憔悴了许多吗？不是，我是想说，宋公子安静了许多。我真的很难想象，我们坐在同一间咖啡厅里，面对面的喝咖啡。真不知道，这算是好事，还是坏事？太折磨人了。看来我们有相同的心事。就算是，也是难逃美人关。我们与其在这里傻坐着，不如去见我们想见的人。可不比以前了，现在啊，你不是一个人了。为了你和你的宝宝呢，你要多出来走一走，知道吗？嗯，我听你这意思，说的就好像你生过孩子似的。难不成你背着我跟别人生过孩子啊？你说什么呢？我可是为了你找邻居叔叔阿姨问的。我跟你开玩笑的，瞧把你给急的。
哎，我还以为人这一辈子会随着岁月的洗礼，既消磨了年少的锋芒，又增加了脸皮的厚度。所以说，你现在的脸皮变厚啦？我脸皮一直都这样厚，不然也不会为了一己思念害了你。啊，不管我们发生了多少不愉快的事情，我们永远都是好姐妹，对吧？嗯。而且我们不但要做好姐妹，我还要做你宝宝的干妈。好啊，走吧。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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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为什么要把宋城带来？我为什么不能把宋城带来？你当然能，你那么专制，那么霸道，那么自大，所以只有你不想做的，没有你不能做的。在我身边待久了，越来越了解我。放开我！你先把门打开，听我好好解释解释好吗？啊！我不听，我不听，你走！我什么都不想听，你走啊！我知道你怨我，恨我，一切都是我的错。可这些错不该由你来承担呐，啊！秀芝的事情我无法改变。可我对你的爱也无法改变，你要相信我，我是真的爱你，我不能没有你。安安，安安，你先把门打开好不好？我想往哪边走就往哪边走，你这样有意思吗？我这样很有意思。你到底想要怎么样啊？我不想要怎么样。然后你要，说话稍微轻一点。你作为一个大小姐，说话这么大声，别人会以为你是怨妇的。任会长，安安是我的朋友，她现在怀着身孕，作为她的朋友，我不希望她受到任何的一点的伤害。我希望你能体谅我的心情，让我过去。你觉得你这样做真的是对楚安安好吗？这是他们两个的爱情，他们聚和散都是他们两个自己的事情。安安说了，是宋城一直缠着他。好，那我问你，楚安安是不是想把小孩生下来？小孩是不是需要一个父亲？楚安安是不是一个女人？她需不需要一个男人？楚安安是不是一个母亲？她需不需要一个家？可是，可是什么？我知道，你自己不需要，你当然觉得楚安安不需要。对，你很行，什么事情都可以自己处理。你跟家里人的关系，你觉得很重要，别人家里人的关系，你就一点也不在乎，对吗？如果在你心里认为我就是那种自私自利，只在乎自己的利益跟得失的人，那我就是。我的心里能装的、能想的、能在乎的，只有我自己和我的家人。这样你满意了吗？
我这一辈子爱赌，爱风流，没好好照顾孩子他娘，害他年纪轻轻就病死了，也没有在母亲面前尽孝。一把年纪了，还爱上了不该爱的女孩，害人丢了性命，又连累了自己的女儿。 天天就总会跟任浩明隔着什么，我真是没用。女儿这么痛苦，我却一点忙都帮不上。我活着还有什么用啊？我就应该被枪毙。秀芝姐她是个好人。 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谁都不想对不起。我想以后我们一家四口能好好的生活，我会好好弥补我亏欠秀芝的，亏欠你的，安安，你得给我机会呀，安安。秀芝，我不想过那样的生活。 我没有办法接受这些。那如果我和秀芝离婚呢？不，你要是跟秀芝姐离婚，我就再也不会见你了。秀芝，你不要让我做瞧不起你的事情。 在你心里，你认为我就是那种自私自利，只在乎自己的利益和得失的人，那我就是。我的心里，能装的、能想的、能在乎的，永远都只有我和我自己的家人。你满意了吗，会长？阮先生来了。 现在在奶奶房间呢。哟，今儿是怎么了？还想着帮娘捶腿，有事儿求着我吧？啊，娘，说不定这是儿子最后一次给您捶腿了。怎么不说话？娘，我这次去北平。 需要一段时间，因为前阵子我跟朋友约好，大家合伙开一个客栈，他让我去管账，所以我以后回来的日子会比较少。哎呦，好啊好啊，咱们全家一起去北平。<笑>娘，你也知道甜甜跟浩明现在的情况，他跟我去北平不一定方便。 而且，您年纪也大了，那边天气比不上上海，天气比较干燥，不舒服。嗯，还是这里天气比较好。嗯，我知道。而且甜甜，她也还在您身边，也好照顾你嘛。如果您跟我过去，我怕工作比较忙，没时间照顾你。我知道，我呀。 到哪儿都是人家的麻烦，娘，您一点都不麻烦。
我的意思是说，在上海生活你比较习惯，如果换了环境可能你会不太习惯，而且那边你也没朋友，连个说话的人都没有。哎呦，孩子，你就去吧，娘懂你，天天跟娘啊，你放心啊。还有浩明呢，到了那头我会给你写信寄钱给你，你有空就回来看。哎呦，快别哭了啊，放心，没事，娘没事啊。你好不容易啊有一个正经工作，娘全力支持啊，支持，娘谢谢。宝贝儿子啊，终于有个正经工作了，娘这就放心了。谢谢娘，谢谢。也不早了，早些休息，娘还硬朗着呢。好，谢谢娘。去吧啊。如果在你心里，你认为我就是那种自私自利，只在乎自己的利益和得失的人，那我就是。我的心里，能装的、能想的、能在乎的，永远都只有我和我自己的家人。你满意了吗？会长，我知道您为了阮小姐难过。要不这样，我现在把阮斌送到警察署，这样阮小姐她就一定会。阿春，你怎么现在像林峰一样，尽想这些卑鄙无耻的方法？我也是为了您呢。好了，阿春，我知道你是为了我好，可是这种方法我们不能用。是会长，可是您也不能一直这么消沉下去啊。您这辈子从来没有追过哪个女人，可现在为了一个女人连命都不要了。阿春，我知道你想说什么。你先下去吧，让我一个人安静一下。是，会长。你跟宋城还没有和好啊？没有啊。哦，你呢？你跟任会长怎么样了？你不想提宋城，那我也不想提任浩明。那我们两个就不提他们。哦，你看这件衣服有没有比上一件做的好一些？嗯，是好多了。起码手上的针眼少了一点。你是在取笑我吗？啊，不管你做什么，你肚子里的宝宝都一定会喜欢，因为那是他娘满怀心意做的。宋城还在楼下呢。让他站着吧，反正这样对大家都好。我不能再心软了。
给我追，追上就杀。是。快！快跑！快！怎么跑的？快快快！快走！快追！快跟上！巷子是死的，他跑不了。我眼睛没瞎，真是活见鬼了！啊，谢谢你大姐，我已经到大街了。不好，你自己小心点啊！小香。何贵，你谢谢了。胡爷，我感觉那两个人很奇怪，明明男的是瞎子。那女的怎么不知道躲开脚下的东西啊？你怎么不早说呀？那男的是软斌，给我追！哎，你谁啊？找谁？我是来自首的。峰哥，这可怎么办呢？那阮斌真跑警察署自首去了。峰哥，这个时候你怎么还笑得出来呀？那个阮清田还不得跟任浩明求情去？这不是把阮清田往任浩明怀里送吗？哼，恰恰相反，他们俩现在一直僵持着，这样正好帮他们做个了断。任浩明肯定没法姑息杀他妹妹的凶手。阮清田也没办法看着他爹死，结果一定是两人彻底决裂。哎，虎子，你去帮我办件事。好，峰哥。谁啊？你是谁？
你有什么事情吗？之前被抓进来那个阮斌，不是他杀死任小小的，是他不小心失足坠落的。姑娘，你先别激动，有什么话好好说。你先告诉我你是谁。我是他的女儿，我爹之前跟我说过情况，你们千万不要听任浩斌胡说八道。姑娘，这件事情我们并没有听谁说过什么，我们讲的是证据。既然你说你爹没有杀人，是任小小自己掉下去的，那么你能提供什么证据呢？ 那你们手里也没有什么证据啊！但是我爹跟我说过，我相信他绝对不会骗我的。姑娘，你先别着急，回去等消息好了，我们还在调查之中。哎，我要见我爹。现在还不行，事情还在调查之中，任何无关人员都不能见。我不是无关人员，我是他女儿，我要见他。不要胡搅蛮缠，好不好？哎，让我见我爹，我求求你，让我见我爹。 你不要浪费我的时间，你有什么办法，你快点说。坐吧，鸡也不在这一时半刻吧。这是我最喜欢的黑咖啡，苦中带甜，你尝尝。 就像我复仇的心一样，虽然需要长久的等待，但只要坚定信念，就一定能苦尽甘来。你不要说那么多废话，如果你再说一些没用的，我就要走了。急什么呀？听我把话说完嘛。我可以出钱把你爹捞出来。警察署的那些人对我来说很好解决。 只不过，什么？你知道我对你的感觉。 任浩明，你到底想怎么样？我爹都已经承认错了，我爹无心伤害小小，小小是不小心失足坠落的，难道你非要逼他上死路吗？你到底在说什么？你少抓好人少装算了。任浩明，我问你，你妹妹的命就是命，我爹的命就不是命吗？我从来没有说过他的命不是命，但是在小小这件事情上，他有不可推卸的责任，我没有冤枉他。可是他罪不至死啊！ 一定要逼他上死路，你才开心是不是？我真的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甜甜，你到底怎么了？一进门你就跟我大吵大嚷的。最讨厌你这种死不承认的样子，有什么好不承认的？你是不是身体不舒服？我带你去看医生。我没事。任浩明，我告诉你，我没有办法眼睁睁看着我爹死。如果你想我爹死，就先杀了我吧。你就这么想死？ 这么想要离开我吗？放手，要干嘛？
你想解脱，哪有那么容易？我就要把你一辈子留在我身边。肚子好饿。刚出炉的包子，热腾腾的包子嘞！拿两个包子吧。要两个包子是吧？好嘞，您的包子。姐姐，我饿。你肚子饿了？那给你吧。哦。包子，刚出炉的包子。哎呦，老伯伯，你吃你吃。谢谢这位好心的姑娘，真的谢谢您了。老伯伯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你们要去哪儿啊？哎，北方有旱灾，姑娘你还不知道吗？我们都是逃难的，听说上海青年商会的会长给咱们建了难民营，大家都奔着去那儿讨口吃的呢。原来是这样啊。说实在的，你们这商会会长人真不错。哎呀，活菩萨呀。谢谢姐姐。快吃吧。谢谢啊，谢谢。走，咱走。都说他是好人，可怎么总是没好报呢？哎，安安，我特地给你煮了莲子羹，去心火安神的。阿成啊，放心不下你和孩子，特意让我过来，好好的安慰安慰你。是监视吧？你说什么呀？安安，宋城是不是怕我把孩子生下来之后就带着孩子跑了？不给你们送家，你告诉他，我不会不让孩子认这个爹，而且孩子生下来之后肯定姓宋，不会姓楚，叫他放心吧。哎，安安，安安，我还有话要跟你说呢。宋夫人，我以后再也不想见到宋家的人，请不要再为难我了。可是，小雅，送客人出去。是。阮奶奶，您喝茶。刚上市的西湖龙井，会长呀特意嘱咐我，让我给您沏一壶呢。哎呦，这个浩明啊，真是个懂事的孩子，总惦记着我这老太婆。您住在这儿，吃好穿好不说吧，还能定期让医生给您检查身体，您多有福气啊。嗯。会长，出事了。出了什么事？难民那边，昨天水管还有水，今天水管就没水了。走。顾玉呀，我告诉你，你可别告诉别人。我住在这儿啊，总惦记着我那老宅子。这里一点都不清静了。要是秀芝姐把这些话告诉了宋城，他肯定会来烦我的。看来我应该去找任浩明收留我了。会长，难民那边昨天水管还有水，不知怎么回事今天就没水了。奇怪，怎么会突然间断了水呢？阿春，你去查一下，看看有没有人在暗中捣鬼。会长，您觉得会不会又是林峰在后面搞鬼啊？就只有他会这么无聊，赶紧去把水管修好。是，会长。嗯，还有难民的事情要随时向我汇报。会长，我觉得咱们揽这个事情的确有些难办，出钱出力这都是小事，可万一难民那边生活起居上出了什么问题，肯定会连累咱们商会。不，我们不能眼看着这些难民被活活饿死，况且他们现在已经无家可归了，如果我们不帮他们，谁帮呢？您说的也对。峰哥，只是断断水
好像对难民的影响并不大，他们并没有围攻任浩明，只是被安抚了几句，他们就走了。断水只是想转移任浩明的注意力，我还有后续的计划呢。哦，哎，峰哥，您知道九爷最近去哪儿了吗？他老人家太长时间没露面了，这底下的兄弟心里可都不踏实啊。不是跟你们说了吗？九爷现在不在上海，去北平办事了。不是，我还没着急呢，你们急什么呀？只是以前一直跟在九爷身边的人这次都没跟着一块去啊。九爷这次是去办机密的事情，自然是带的人越少越好。回去跟兄弟们说，我跟九爷一直有联系，让他们放心。是，峰哥。下去吧。是。我觉得你如果真的没有跟浩明吵架的话，怎么会突然提出来要搬回去住呢？是吵架了吧？奶奶，你想哪里去了？我们真的没有吵架。真的没有吵架？那怎么早不说搬回去，晚不说搬回去，偏在这个时候提出来要回去呢？行了，两个人要是闹了矛盾呢，你去跟浩明道个歉。为什么我要跟他道歉？奶奶，你是我奶奶，你怎么能帮他说话呢？我的甜甜呐，你还真不懂。这世上的男人呐，比我们女人辛苦多了。他们要在外面打拼，要挣钱养家糊口，还要应付各种复杂的人际关系。所以呢，他就是对自己心爱的人有照顾不周的时候。我们可不能因为人家照顾不周呢，就抓住不放，跟人家吵架，这多不好啊，显得不懂事儿。嗯，奶奶，你说的这些我都能理解。嗯，但是我们还是先……哎呦，是浩明啊！来来来来，奶奶，哎，我能不能和甜甜聊一会儿？能，能啊，快去聊聊，好好聊聊。浩明啊，两个人之间不管发生了什么事儿，好好聊聊，就什么事儿都化解了。嗯，好。去。奶奶，晚安。哎，晚安。你要把奶奶接走？奶奶当然是要跟着我一起走。以你现在这种状态，你就不怕奶奶知道你爹的事情吗？这你放心，我不会让奶奶知道，我也不会让她难过。那你也别想把奶奶接走。任浩明，你是故意扣我奶奶，对不对？没错。但你知道为什么吗？都是因为你，因为我想跟你。会长，我没有。
长，会长，大小姐不见了。什么？大小姐不见了。早上我醒了之后，第一件事就是想去看大小姐醒了没有，结果推门一看，大小姐不在房间里。你每个房间都找了吗？对。你晚上怎么不看好大小姐呢？没想到大小姐夜里会醒，所以我就……阿春，阿春，会长，带上所有人去大街上找大小姐。是。阿夏，你去那边。是。阿秋，去那边。是。公寓，你到屋里再找找。来喽，您的包子。哎，这位大姐，要来几个包子吗？哎，你钱，要先拿钱。哎，拿钱来。你有钱吗？钱。钱，我要包子。哎，放下。不，这是钱吗？没钱吃什么包子啊？我饿。你说你这不神经病吗？哎，没钱吃什么包子？走走走走走，别耽误我做生意。快快快！虎子，今天晚上的事可事关重大啊！我知道，说不定能一起灭了任浩明。嗯，你知道就好。让兄弟们做好准备，这一次一定要干得漂亮。峰哥，我想今天晚上就动手，你看行吗？搞清楚风向，别玩火自焚。是。哎，琴琴姐，琴琴姐，你去哪里啊？琴琴姐，你要去哪里啊？我肚子好饿，肚子好饿。哦，那前面有吃的，我带你去啊。那边有吃的，我们去那边。他们在谋划什么？肯定又要对会长不利。我怎么什么都听不到啊？峰哥，刚把刘皇晕倒，今晚风向也合适，就等着晚上动手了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现在这个距离，我什么声音都听不到，该怎么办啊？哎，青青姐，你要去哪里啊？我肚子好饿啊！我等等去带你去吃好吃的，好吗？真的，真的。好，先别动啊。哦。不过呀，这难民营里今年的粮食都是新粮，就这么烧了，我真有点心疼。方哥，您就是心软，不过想想任浩明这个大混蛋，我们就绝对不会手软。当然，现在毁了任浩明就是我生活最大的动力。想想任浩明知道这消息之后的样子，哼。虽然听不到，但林峰这副样子一定是在算计会长，我得赶紧通知会长。我们可以去吃东西了吧？等等，我就带你去，再等一下好吗？肚子好饿。我知道了，再忍一忍啊。哎，小弟弟，姐姐给你钱去买糖吃，你能不能帮我一个忙？你去人工馆找一个叫任浩明的，跟他说他姐姐在茶室这里等他，让他赶紧来，知道吗？去人工馆找任浩明，说他姐姐在茶室。是是是，真聪明，快去吧。谢谢啊。青青姐，我带你去吃好吃的。嗯，好。走吧。这边。哟，二位客官，哎，这边请。坐。
您请坐啊。二位要点什么呀？你就来一点茶吧。哎，得嘞。等难民营一乱，肯定有人找任浩明算账，交给他的事情不仅没有办好，反而更乱了。到时候上面的人呐，肯定不会再信任他了。他要再想赚钱，可就没那么容易了。二位的茶慢用。烧了难民营的粮食，已经算我心慈手软了。本来是想烧人的，那些没吃没喝的难民又都可怜死了，算了，饶他们一命吧。我饿。伙计，你这里有吃的吗？你刚刚说有吃的要给我。我哪儿答应过有吃的要给你啊？你刚刚答应过我的呀，你刚刚就答应过我说要给我吃的吗？你不是答应过我了吗？你有神经病吧你？你答应过我的，你答应过我的，你给我吃的吗？虎子，去看看。是，放狗。走，跟我走。什么人呢？方哥，外面没有人。没有人？对。我怎么感觉像任青青的声音呢？不知道，没见到人。刚刚那个人说话不算数，他说过要给我吃的。等等，我就带你去吃好吗？但是你要安静。安静？任浩明，你怎么还不来啊？现在人这么多，我怎么可能听到那些声音啊？算了，试试看好了。根本就听不到，怎么办啊？会长，刚刚有个小男孩来报信，说大小姐在茶室。走，带我去。是。那个小孩是怎么回事？那个小男孩说有个姑娘给了他钱，让他过来报信的。任浩明到底什么时候才会来啊？哎，什么时候可以去吃东西啊？好吧，我现在带你去，走吧。果然是青青，没想到你也在。亏你还能听出青青姐的声音。青青姐是谁啊？她的声音好听吗？她都这个样子了，你为什么还带她出来？她会这个样子还不都是你害的？你害完这个害那个，你有完没完呢？看来你都已经听到了。虎子，不用等晚上了，现在就去。是，峰哥。林峰，那些难民跟你无怨无仇的，你为什么要伤害他们？你可不可以像一个真正男人一样，别老是嫉妒别人，总想着报仇，你是有病吗？你说谁不像男人？那我现在就告诉你什么是男人。放开我！你老婆还在这儿，你不知道吗？放开我！哎，你是男人，她是女人，难道你不知道啊？青青姐，救我！你是在叫我？对。啊！很痛吗？林峰。会长。姐，你没事吧？你是谁？我认识你吗？姐，我是浩明，我这就带你回家。啊，林峰，你想要怎么针对我，我都无所谓。你为什么要针对我姐？你看看你现在把她搞成什么样子了！我在边上的茶室等你，别不敢过来。
姐。刚才有个送信的，说是一个姑娘让他送的，那个人是你吗？你应该好好照顾你姐姐，她身体不好，你不应该让她一个人跑来跑去的。我回头再找你算账。会长，林峰好像跟他的手下密谋着什么，我在想应该是针对你，你一定要小心。你照顾好自己，比什么都有用。林峰，陷害我的阴谋布置下去了吗？哼，岂止啊，任浩明，这次我就不相信你不身败名裂。你也太自信了吧。我想这会儿虎子应该已经得手了，南明营中的那帮家伙呀，要想逃出火海，就只能看他们的造化了。哎，对了，听说难民营不通电话，这会儿你是不是很着急通知他们？李峰，你连难民营的人都不肯放过，你离恶贯满盈不远了。比起你爹，我差得远了。那只是你爹的一面之词，就凭一封信，你让我怎么相信你？哼，正所谓人之将死，其言也善。那可是我爹的绝笔信。好了，这件事情我先放在一边，你相信你爹，我相信我爹，我一定会把事情调查个水落石出的。远一点！流血了，大小姐，流血，怎么回去了？流血了，回去了啊！走。流血了。会长，那民营里面出事了。我们出去说。是。难民营怎么样了？虎子带人想要烧难民营的粮食，还好被我们的人发现，及时制止了他们。李峰真的是穷凶极恶，我们一定要时时提防。
让你去办的事情怎么样了？啊，老爷子现在恢复得很快，已经可以下床了。还好这次，他们以为咱们只盯着水，没想到咱们照顾得这么周全。伤口自然会好，但是心好不了。阿春，你回去好好照顾我姐，等甜甜好了之后，我就回去看看。是会长，您放心吧。嗯。甜甜，甜甜，你给我站住！你不要再逼我了。阮青田，你就这么想摆脱我吗？你就这么狠心，一辈子不想见到我吗？阮青田，你如果再敢走一步的话，我不确定明天会对你爹怎么样。我说真的，你再敢走一步，我不确定明天会对你爹怎么样。你开心就好。说你爱我，说你爱我。你放开我！你干什么？任浩明，你够了！阮青田，你不是随我高兴吗？我就这样高兴折磨你，甜甜，甜甜，会长，阿春，赶快收拾个房间给阮小姐住，然后叫楚小姐来这里，互相有个照应。是会长。等你收好了，我们就结婚。结婚？我爹还在监狱，我怎么可能结婚？让你们提前动手吗？怎么会又失败？怎么又会失败？任浩明他们好像早有准备，我真的没有想到啊！没想到，任浩明又让你逃过一劫，我就不信了，他永远这么好命。峰哥，有一句话我不知道当讲不当讲，任浩明他现在气数正旺，我们不如先避一避，躲过这个风头啊！气数正旺，气数正旺。是，气数都在我林峰这儿。任浩明，任浩明，任浩明。我想传闻是真的，你在这里过得还不错吗？我这些天想了很多，如果我早早来自首的话，你跟甜甜也就不会搞成现在这个样子。
我知道我不是个好的父亲，也不该爱上不该爱的女孩。更把我女儿的幸福毁了。别在我面前再提起小小。梁会长，我知道你不赞成我跟小小在一起，可是我对小小的爱是真的。只是我没想到他因我而死。我没有杀他，当时他以为我骗他，我们两个吵架，他生我的气，我们在阳台边争执，谁成想他一脚踩空就翻了出去，结果可是你把他丢进了河里。我没有，没有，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，我是想要跟他一起去，我抱着他一起跳进河里，想跟他一起死了算了，谁知道我竟然没死。醒来之后发现自己被冲到河边，不管我跟小小是怎么样，我还是希望天天好，天天幸福，像他跟一个真正共度一生的人在一起。你这些话应该和甜甜说，你知道吗？他因为你一直很有压力，不愿意跟我结婚。我希望他下次来的时候你好好劝劝他。好，我一定会的，请你放心。
他如果有生病或者残疾，知道死亡，你愿意吗？我愿意。上帝保佑你。怎么了，甜甜？我在这儿。好好的，你怎么哭了？我怎么样都跟你没有关系。那跟谁有关系？这个世界上只有两件事情，一件是关我什么事，一件是关你什么事。你，阮小姐，饭来了。阮小姐，你可醒了？我正好肚子饿了。今天有什么菜啊？医生说你除了外伤，体内还有一些湿寒，于是厨房做的都是开胃祛湿的川菜，有辣子鸡丁、剁椒鱼头，待会儿还有麻婆豆腐。哦，正好都是我喜欢的。谁让你吃的？不许吃。谷雨说的可不算，碗放下。这个是谷雨给我盛的。会长，谷雨你先下去吧。一个好女人呢，必须要等她的男人吃饱了，她才能吃，知道吗？你什么时候成我的男人了？我不是说我是你的男人，我是在教你。可怜。你说什么？讲话干嘛那么大声啊？楚小姐，您这些日子也受了不少苦，这个是保胎的药，会长特意嘱咐找大夫开的，您趁热喝了吧。谢谢啊。我给你们添了这么多麻烦，没想到你们还这么照顾我。您现在这种情况，换谁都会帮一把的。对了，甜甜怎么样了？我听说了阮老爷的事情，会长他打算怎么处置阮老爷？还不知道呢，会长他只字不提，谁也不知道他有什么打算。那我可以去看看甜甜吗？阮小姐现在身体很虚弱，会长一直在她身边照顾她，什么事情都是她亲自去做，就连我们也插不上手。您现在这样的情况，还是先保重身体吧。张厨师的菜品做的真是越来越好吃了。哎，你还傻坐在这里干什么？来啊！谁让你吃的？我是让你把鱼的骨头全挑在这里，这样我不容易卡到。我是在帮你，你以后得结婚吧。这样的话，你嫁到别人的家里，你的丈夫才会喜欢你，知道吗？好了好了好了，给你吃个苹果吧。
我只吃削过皮的。没问题。吃吧。进来，会长。有什么事吗？最近林峰一点动静都没有，好像是冬眠了一样。你有见过困兽会冬眠吗？林峰是不会罢休的，他一定在策划某些事情。哦，对了，阮小姐今天怎么样？阮小姐她没有什么大碍，医生已经复查过了。说只是受了惊吓，休息两天就好了。不过，大小姐那边还是老样子，总是自言自语的。知道了。宋城呢？听说他经常来找楚安安。对。不过楚小姐对宋城总是爱答不理的，而且楚小姐这几天也没怎么出去，就害怕宋城在门口堵着。明明相爱的两个人，为什么外力要给他们那么多阻挠呢？会长，这感情的事情我也不太懂。好了，不难为你了。我先下去了。会长，还有什么事吗？虽然感情的事我不太懂，但是我觉得两个人在一块儿，只要相爱才是最重要的，别的都不那么重要。你说的对，两个人在一起只要相爱，一定可以克服种种困难。那我先下去了。方哥，为什么每次都是这样？本来以为万无一失，但是谁会想到？方哥，我觉得呀，这全都怪那个阮青田，他每次都帮助任浩明。如果没有他，这么多次，咱们总有一次是会成功的。我知道，他父亲杀了任小小，可他们两个还是亲密无间的，我还真是羡慕啊。那我们接下来怎么办？这高明的人，永远不会把鸡蛋都放在一个篮子里面。我自有后招。任浩明想打垮我林峰，痴心妄想。峰哥，高。阮小姐，饭来了。我刚叫厨房做好的饭菜，没有告诉会长哦，趁热吃吧。我知道你现在最烦会长来看你了。姑爷，还是你最细心了，来坐吧。姑爷，你觉得我跟你们会长怎么样啊？我觉得你和会长是郎才女貌，非常般配。
我倒觉得我们是昙花一现，将来很有可能会像牛郎织女那样分隔两地。阮小姐，你别瞎想，这是不可能的。无论如何，你都是人工馆未来的女主人。春夏秋冬，人工馆里无论哪个人，他们都对你没有一点怨言，也都觉得只有您才有资格陪在会长身边，陪着他继续走下去。真是太谢谢他们了。阮小姐，总之你一切都好，会长才能安下心来，我们也才都能安下心来。所以您千万要保重好身体，不要胡来。我知道了。啊，对了，阮小姐，楚小姐这两天都住在人工馆，她一直都想来看您，但怕您想要独处的时间，所以就一直没过来。她怎么在这儿啊？宋公子一直对她穷追不舍，还派她大老婆来，所以楚小姐躲不过，就来求会长帮忙，会长就让她住下了。我知道了，那我找个时间去看看她。嗯，那我去告诉她。嗯嗯。任浩明，我为什么会喜欢你呢？甜甜，阮伯伯的事情我已经听说了。你要想开点，毕竟你还要照顾奶奶，不是吗？安安，别说我了，你在人工馆住得还习惯吗？我挺好的。这段日子，我总是在想，要是当初不是我非要留在上海，去欺骗我父母让你假扮我，或许你跟会长已经修成正果了。我跟会长是不可能在一起的。倒是我听他们说，宋城经常过来找你，你何必揪着一点小辫子不放呢？你不懂，秀芝姐她是个非常好的人，我已经无意间成为了别人的第三者，我不能再去破坏他们的幸福了。以后啊，我就想好好生下孩子，好好的过日子。说实话挺羡慕你的，至少你和会长之间没有别人，会长他真的爱你至深。他没有告诉你他妻子的事情，他是怕他会伤害你，爱你爱到怕会失去你，所以揭发妻子的事情他才瞒着你。人都是这个样子的，你看我，一旦遇到自己的爱情，都会变得很盲目，有时候还会妄想那些根本就不属于自己的东西。安安，你就别多想了。你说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九爷呢？九爷不让他出事呀。各位青帮堂口的管事，想必大家也都知道，这些年来我跟任浩明之间的恩恩怨怨。现在九爷不在上海，我就是青帮的主事。我希望大家能够帮助我，帮我将任浩明彻底搞垮。九爷不是说不让方哥理会青帮的事务吗？这事儿啊，应该是九爷来说。哎，你说九爷从来都没这么久没出现在咱们兄弟面前过，你说九爷会不会有什么事啊？哎，你说干嘛光跟任浩明过不去，咱们跟他又……各位，既然我现在是青帮之主，照理说大家都应该听我的命令。不过我这个人很讲道理，我现在给大家一个机会，仔细想一想。但这件事
只许成功，不许失败。阮小姐，你要出去啊？我要去警察署看我父亲。那会长知道吗？我要去见自己的父亲，不必跟别人打招呼吧？啊，阮小姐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我陪你去吧。如果大家有任何异议，可以马上离开，我保证绝不追究。你这不是赤裸裸的威胁吗？既然大家没有异议，我现在要求大家全力配合，我要揭发任浩明的真面目。但任浩明在上海盘踞多年，势力庞大，所以我要借助各位兄弟的力量。但请大家放心，这次我一定将任浩明连根拔起，让他永世不得翻身。这个任浩明可不好对付，哪有那么容易的事儿啊？你这傻孩子，怎么又来这种地方？以后要好好照顾奶奶，好好过日子，别再来这种地方了。爹，爹有罪，爹都认了吗？我去求会长，小小他已经去了，人死不能复生，为什么还要让活着的人痛苦呢？会长他不会不懂这个道理的。不不不，不要去求他，爹在这里过得很好。我的前半生做了太多的错事，现在要用后半生来赎罪吗？爹希望我的悔过能带给你好运。可是，那奶奶怎么办？不是还有你吗？奶奶伤心一阵子，也就过去了。答应爹，好好的照顾奶奶。嗯，爹，你真的决定任由任浩明处置了吗？进来，会长。这么晚了还有什么事？有件事，觉得有必要跟您说一声。阮斌他已经绝食三天了，会长，要不要把他保释出来？什么？阮斌他是疯了吧？他不为自己想，也不为奶奶，不为甜甜着想吗？
他跟狱警说了，就是为了女儿才想绝食的。至于母亲，有女儿回来照顾，伤心一阵就过去了。他倒是想得开，可他是甜甜的爹。你去给我找人，灌也得灌进去。会长，难道您真的不相信阮先生吗？他一直说二小姐不是他杀的，而且警察那边也没有找到确切的证据，也许阮先生真的是无辜的呢。会长，阿春，你知道，当我知道小小死的时候，我快疯了。我只有一个妹妹，全天下每一个哥哥都疼爱自己的妹妹，我是有多可恶？每天早出晚归，对商会的事情，我都亲力而为，可我从来没有照顾过小小和我姐。我直到现在也没有办法接受小小已经死了这个事实。会长，事已至此，请节哀。还是算了吧，即使阮斌真的没有害死小小，也都无济于事了。冤冤相报何时了？你吩咐下去，一定要让阮斌吃饭。他的生命不只属于他，他不能这么自私。明白了，会长，我明天就去。去吧。怎么不多休息几天？这种工作会有专门的人做的。放开我！不要伤心了，别生气了，好吗？你说你怎么这么个倔脾气？甜甜，你真的太狠心了。就不能原谅我吗？甜甜，不要再做任何伤害自己的事情，就算我求你了。甜甜，我会放过你父亲的，不让他再回上海。只要他不出现在我的面前，我就不找他麻烦。只要你一直在我身边，不要离开。我真的很爱你，答应我好吗？烧饼啦！卖花了！烧饼，卖花！新鲜出炉的烧饼。哎，看看花。
烧饼啦！卖花了！卖烧饼啦！哎，小姐看一下花吧，是挺漂亮的。小姐，人工馆里什么都有，我们出来买什么？我想着天气不错，买个风筝，带着甜甜一起放风筝，让她高兴高兴。啊！一段时间不见，你还好吗？你怎么在这儿？其实我一直在人工馆周围守着你。上次是我爹叫我去帮忙处理军中的事务，我只能立刻赶回去。你一定要相信我，涵涵，我真的没有骗你。你一直不肯见我，我还没来得及好好跟你解释解释，你不要误会啊。我没误会，你去哪儿干什么，我都没有权利过问的。啊，军中的事情处理完，我就立马赶回来了。我知道你是为了躲秀芝才跑去寻找任浩明的庇护的，所以我叫秀芝不要来找你。我会一直在这里等，等你原谅我，接受我。我不会再去烦你，所以你住在哪儿都可以，不必特意躲着我。我没什么好躲的，我只是觉得周公馆比较清静。安安，你怎么说都行，总之我会一直等你。如果你想通了，就随时来找我，我会一直在你的附近守护着你。喂，我找阮清田，阮小姐。哦，我是。来，佟老爷啊，这次竞标的事情谢谢你了。哎呀，不碍事不碍事，任会长不必这么客气啊。啊，对了，任会长找我有什么事啊？我确实有件事情想要向佟老爷求证。嗯，林峰说当年他的父母完全是因为受了我父亲的蛊惑，买了大量的橡胶期货，导致破产，而我父亲却因为这件事情由此发了家，所以他父母留遗书让林峰报仇。这段故事你应该听说过吧？你父亲让林峰的爹买期货这件事情确实是真的，不过事情也并非林峰说的那样。你爹当初曾力劝林峰他爹赶紧跑货，但是林峰的爹已经陷入贪婪的欲望之中，不仅不听劝，反而大量买进，这才是导致他破产的原因。谢谢了，佟老爷，很感谢。没事。师傅，麻烦快一点。谢谢你啊。会长，怎么没有人啊？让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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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让一让，让一让，麻烦让一下。站住！不好意思，老人家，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哎，任会长在哪儿？你们是谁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任浩明，我要人事名下所有的财产。记住，你把能带的都给我带了。雷锋，我告诉你，不要太过分了。你要是再不来，
你的甜甜今天晚上就是我的人了。你在哪儿？快说。杨树浦。如果甜甜他。这都快十月份了，怎么还会出汗啊？我这心咋这么慌啊？请进。楚小姐身体好些了吗？嗯，好多了。对了，甜甜怎么样了？甜甜的事你不用担心了。楚小姐，宋城他一直在等你。说实话，一个女人带着一个孩子，一辈子这样，真的很难。尤其像你这种养尊处优的女人。宋城既然已经回心转意了，我想应该就已经够了。我想你也知道人家的变故，现在我已经无力照顾你生下孩子了，你现在最需要的是孩子的父亲。楚小姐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不要再固执了，待会儿我派人把你送到宋城那儿。算听会长的，就在这里干等吗？阿春，就让我们去吧。对啊，咱们分头行动，留一些人守着公馆，其他人去杨树浦找会长。我现在就去警察署。是是是，快去吧。走走。来得够快的，恐怕已经迫不及待了吧。阮清田呢？急什么呀，等到了时候自然会安排你们见面的。不过只怕那就是你们今生最后一次见面了。雷锋，我们之间是私人恩怨，不要牵扯到别人身上。你少给我废话，你这套说辞留着给别人说吧。我林峰这么多年以来做这么多事，为的就是整死你任浩明，就是为了把你亲手埋葬。你听好，我再告诉你一遍，这是我们两个人之间的恩怨，跟阮清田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你不能害他。哼，她是你爱的女人，她就该受到惩罚。任浩明，你终于死到临头了。好，你非要跟我拼这条命，我陪你玩到底。给我杀！别动！风哥，对不住了。你想干什么？风哥，当时我这条命是九爷给的，九爷让我照顾好您，可是您却对九爷……你什么意思？你想造反是吗？不听从九爷才是造反。九爷一直让我跟在你身边，他知道你不可能善罢甘休，只有让你先抓到阮小姐，你才可能死心。虎子，我可给了你不少钱。
今晚上会场，能平安归来吧？原来是这样，要这么说来，我还得感谢林峰了。 要不是他胡作非为，惹是生非的话，我哪有机会重新抱得美人归啊！<笑>你少来，别美了。宋城，我告诉你啊，一切都看你今后的表现。你要是表现不好的话，我照样走。哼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一定好好待你们母子俩。哎，我现在可没有心情跟你闹。还不知道甜甜。 这次能不能脱险？嗨，有人浩明在，你大可放心。好了，我们走吧。嗯。哎，慢点。你怎么了？我感觉肚子有点痛。什么？真的？那不行，咱们去医院看看。来，小心，慢点。 不知道甜甜现在怎么样了，能不能跟浩明和好？拜托老天爷，一定要让他们有情人终成眷属。 浩明逼我的，会长，林峰呢？阿夏，你在这里等阿春。可是会长，找座。会长。 你想要看到你的表情，万念俱灰的表情。甜甜，甜甜。
爹爹，你没事吧？会长，怎么样？没事吧？快说，有没有伤到？快，快，这边！ 会长就在里面。快，会长，会长，会长，快把他抓起来！会长，别动，老实点。会长，会长，你不要吓我！会长，会长，会长，出去，带走。 会长，出去，走。会长，快走。会长，会长，爹爹，告诉我你爱我。 只爱过你一个人，我一直以来的梦想就是带着我那留给我的刘素儿，风风光光的嫁给你。其实这对耳环，我每天都随身带着，就好像你在我身边一样。这对耳环真好看，我爱你。 而实业家人浩明，有人说他死了。
有人说他出国养伤了，不过很快有人发现，上海滩有一位警官，长得跟消失的任浩明一模。